大家好，我是饲养员。饲养员是谁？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是想要来跟大家开箱我们的新家装潢最后的样子。那我们租到这边已经将近1个月的时间了，然后中间也有陆续开了几支影片，介绍我们的家具，还有淘宝买的一些生活用品。那今天终于要跟大家揭晓整个新家完工的样子啦。那这个地方是我们家的玄关，都是大门一打开的时候呢，就是这个画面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个玄关柜的设计，玄关柜是一个这样子 L 型的设计。那这边呢，是因为它背面还有一个冰箱柜，所以是一个双面柜的设计。然后这里我们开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玄关展示空间，然后这边就放了一些我喜欢的东西，米奇米。然后呢，最后我们在最后的地方，在最后1个月的时候，突然就跟设计师讲，我们希望后面贴一个黑镜。原本的想法只是想要有个放大的效果，但没想到就误打误撞，这个黑镜呢就非常完美的展现出我们所有摆设品的背面。所以除了正面之外，连米奇米妮背面的尾巴都清清楚楚。对，装了这个黑镜之后啊，其实一入玄关之后就觉得整个空间有被放大。对啊，然后呢，有一个小小的地方想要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心得，就是我们这个玄关呢，除了这个上面的这个玄关灯，还有我们这个展示柜里面的这个 LED 调灯，我们的设计呢都是叫感应灯，所以就是门一打开的时候呢，这2个灯就会同时开启。那我觉得好处就是可以避免有一些像这种展示灯，你需要额外用开关的那种设计的话，那可能未来就会有点懒得去开它，就利用不到。那所以我觉得这样绑定的方式非常的适合我们，就是每天回家的时候它就会自动亮起，也不会有浪费的疑虑。对，也有人说这是财位的部分啊，不过就是把它照亮，让整个米奇米妮很有这种质感。你不觉得它就是金色带财吗？对，所以我们才当初选了米奇米妮选金色的。没有，它就耳朵是金色，还有手，然后眼睛是银，这就代表什么？女生是金，男生是银。哦，是这样的，穿金戴银。那这个整个是我们的鞋柜空间，那看起来就非常大了。所以目前为止，我们里面有摆东西的，应该不到1/5吧，其他都还是空的。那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边是我们的电箱的位置。那因为电箱我们现在刚搬进来1个月左右嘛，所以可能之后还会有一些电箱上使用的需求，所以现在呢就是先放一些层板都先移掉，就是比较好操作。那之前在影片的下方有观众留言问我们说，这个好像电箱有被堵住。那实际上呢，这一块板子它是活动式的，所以呢有需求的时候就可以拿起来，就是这样子。它那个是可以自由更换位置的，所以刚刚有一点点失误就掉了下来了。好，就是这样子。这边是我们的电箱空间，那其他的位置现在都还蛮空的。因为空间我们是希望看起来比较干净，所以像这个地方比较长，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里面就放了一些我们外出的背包啦，就放在这个地方。然后这个抽屉就是一些钥匙，就很方便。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这台不是抽抽的，这台是电子衣橱。那我们之前也有跟大家询问过说，有没有人猜到我们这个地方要做什么啊？那因为我们这个空间的这个尺寸呢，是我们要来设计的，一出期就有跟设计师说，我们打算要放这台电子衣橱。那这个电子衣橱是我们特别选镜面的材质，就觉得出门的时候就可以当一下穿衣镜的，就照照看穿衣镜的使用。那其实如果你没有要放在这边，你要放房间的话，它也有其他的选择，也有别的颜色的面板可以自己决定。那这个的话，我自己是因为我的工作之前会蛮常到韩国去出差的。那我去了韩国之后呢，曾经在疫情前的最后一次住的那个很普通的商务旅馆，它就是突然 upgrade 那个房间里面都放了一台电子衣橱，那就深深感觉到它的好处。就是如果你前一天晚上去吃了，不管是烧烤啊，或者是什么还是个火锅之类的，就全身都是烟雾弥漫的情况下呢，你就把它放到这个里面，
那隔天你在出门的时候呢，你穿的西装外套啦，或者一些公事包，味道都会完全消散，非常的棒。那在这2年疫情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发现其实也越来越多台湾人有感觉到这种的好处，就是消毒啊，出门的外套消毒，或者背包啊，或者是玩具的消毒，就也推荐大家可以思考看看，考虑可以买一台电子衣橱。那它的功能的话呢，如果有兴趣的大家后来有兴趣的话，我们可以再拍一集跟大家介绍一下这电子衣橱的使用方式。好，那我们这一个蓝色是什么东西呢？我觉得这是我们家的最大的亮点。我们家颜色都是走比较黑灰白，那只有这一扇是一个比较跳的蓝色。那这就是我们之前有跟大家介绍过我们的木作储藏室。那我们来看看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储藏室。里面有一个灯，灯打开之后呢，里面就是一个2层的 L 型的设计，然后里面就现在有点杂乱，但是它蛮深的，深度可以这样子，还蛮深的，可以在里面躲猫猫。那我们里面还有设计了插座，所以一些这样吸尘器啊的需求都可以放在这里面。对。那像我们之前有介绍过，我们家的一些吊柜都非常的高。所以我们也有买一个小的家用梯子，也可以直接收在里面，还有一些行李箱，或者是买的什么采购卫生纸大量，有什么东西都把它丢进去就对了。没错，那因为现在里面有点凌乱，就不跟大家介绍。但是它的好处就是门关起来之后就一干二净啊。所以如果家里是有一个机灵的空间，也非常推荐大家。现在也不用真的做这么大，我觉得只要有一个空间是可以把东西塞进去，堆高高都是非常的棒。就是推荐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储藏室。这就是我们的整个玄关的空间啦。这就是我们整个客厅。那先给大家欣赏一下，这是我们家外面的景。这个景是你们觉得这个房子里面我们目前为止最满意的一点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这就是我们的电视墙，还有一些家具的部分。那家具的部分，我们在前一支影片有跟大家介绍过。像这个呢，是我们从淘宝买回来的淘宝茶几，一个滑动式的茶几，以及我们的沙发。这个部分的话，有兴趣都可以看我们的前一支影片介绍我们的家具。那今天呢，我就会比较着重在我们的装潢部分。再来看一下，这边是我们的电视墙。那我们的电视墙呢，当时我们在跟设计师讨论的时候，我们就希望我们电视墙是不要有太多的柜体，就是一个比较放大的效果。所以可以看到就是一个简单下面的系统柜，放一些基座，那什么主机的部分。那旁边呢，就是都没有一些直立的柜子，就是整个大片的电视墙。那电视墙的材质呢，这几年也有几个比较流行的选项，不管是以前大家都知道有大理石，或者是现在比较便宜一点，你也可以选择这种大片的板砖。那再来的话，也有直接涂一些特殊涂料，或者是还有各式各样颜色的那种系统板材都可以做选择。那我们自己呢，最后决定就是选用这种大片的瓷砖。那这片瓷砖有一个优点是它的尺寸，我觉得是比一般的瓷砖还要再更大。瓷砖的尺寸有分各式各样的大小，就是同一个系列、同一个色号，当然瓷砖越大就会越贵。那我们当时选的这一块呢，它是150×75，就比大家一般比较常听到的120×60就还要再更大一点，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它的切线会再更减少一点，那看起来就会有种更整体感的感觉。那设计师帮我们用白色的填缝剂，所以我觉得其实细看的话，当然还是看到一些中间的接缝啊，但是远处看整体的白色是没有很突兀的感觉，我觉得非常的值得。我们这边放了一张超大的210公分餐桌，那这张餐桌跟这些餐椅的部分呢，也在上一支的影片有分别介绍，就是来自台湾家具行买的餐桌，还有淘宝的餐椅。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也可以去另外一支影片稍微看一下，有问题可以再询问我们。那这个后面一整个系统柜的书柜，那这个书柜呢，我们就做了一些展示的设计，所以是开放玻璃柜的部分呢，就是做展示使用。然后下面跟最上面呢，就是全部都是可以把一些杂乱的东西盖起来。那我觉得非常棒的设计就是不要留空间，我不喜欢留开放式的空间，就是担心会
灰尘弥漫。那目前你应该是懒得整理而已吧？不是这样说的，要不然你来擦啊。那最后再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边就是我们扫地机器人的家啦。那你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书柜其实非常大，当时就在想说，其实我们没有那么多东西要放，现在实际上它真的也是放不满1/5。那所以就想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留白，就是感觉没有那么压迫。那同时就留给扫地机器人来摆放，所以这是一整个扫地机器人挑高大楼。对，其实希望说，如果之后有再换更下一代的扫地机器人的时候，不会因为它的空间受到影响。对啊，因为现在扫地机器人其实大概2-3年前、4-5年前刚出来，其实就薄薄的，但是你可以现在看到它已经越来越大、越来越高了。所以我就是觉得有这个空间给它，未来也不会有任何的特限。那这边就是我们这个餐厅的对外窗的部分。那这个窗户呢，就放了我一直心心念念的木百叶。那这个是木百叶，是卷帘式的，不是拉门式的。那拉门式的话呢，我原本是想要坐在那个客厅阳台的部分，但是因为拉门的木百叶就是它需要的空间真的蛮大的，你要做轨道，那最后就放弃了。然后最后就在这个地方呢，有个机会就选了这样子的木百叶。那这样木百叶的卷帘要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它最好是放置在不常开的窗户。什么意思呢？我这样子要做调光使用，所以我需要看到外面，需要光线进来的时候呢，我就这样做调光就好了。那但是假设现在我要开外面那一层窗，我这个百叶帘要整个拉起来的情况下，这种木百叶的卷帘，它的拉的速度是非常缓慢的。我这样拉了老半天，它现在还在这里。所以我们在定做窗帘的时候，窗帘的厂商其实就有建议我们说，如果你要放木百叶的这种卷帘的话呢，建议大家就是放在只需要看风景，但是不需要开关的窗户，这样就会是非常适合啦。那建议大家就是要好好的考虑一下这点，要不然会非常的累。好，那这边就是我们整个餐桌跟书房的空间啦。这边后面就是我们家的厨房，这是我一整个最满意的地方。欢迎大家来到我的厨房。我的厨房非常大，就是从这边到那边可能要小跑步才会到。那原本的话呢，厨房在这个地方是有一扇墙跟一个不知道什么防火门吗？那我们把它就拆掉了，那拆掉就把厨房整个扩出去。那这个地方原本是建商设计给放餐桌的位置，那刚刚有看到我们就把餐桌移到我们的书柜前面，所以这边就整个做了一个我的中岛吧台，然后还有右手边就是刚刚跟玄关就是背对背的这样子的一个冰箱柜，然后还有我的一个小小的电器柜，以及这边有一个空间就做了一个抽拉的食物柜。那当时我们会之所以要做这么大的柜子，主要就是因为这台冰箱也是我们在设计初期就跟设计师提到说，我们就是要购买，决定选购这台冰箱。那个时候看它的规格，它是说它是需要92公分。那92公分是因为前一个型号，它这边其实是有一个把手的。那它的身体的话，大概是85公分，我记得。或是忘记直径多少了，就是它其实深度是需要一个蛮深的深度，然后宽度也是挺宽的，所以为了摆放这个冰箱的话，设计师就帮我们设计了这么大一个双面柜啦。那这里的话，我们就没有什么变化了，这边就是原本建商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唯一有做一些小小的更动，其实就是添加一些算是 accessory 嘛，就是一些配备。那就是像上面这边有看到的，我们做了一些用无痕棉冰胶放置的一些挂钩，然后这些都在淘宝上面买的，也可以看一下我们上一支的淘宝家用品开箱。那其他的话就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啦。好，那花最多钱的呢，应该就是这里，我们厨房就是这一个新做的中岛柜，算是我们整个家里面。我想应该是单价比较高的一个
装潢，最主要是来自于这个桌子啊。当时设计师有跟我提到说，就是这种食材，因为他知道我会做烘焙，所以一定要用食材的面，食面啊，就不要用那种板材面，因为板材没有办法在上面直接操作，也会怕水，也会怕热，所以我们就决定选这种人造石。那人造石其实也有各种不同的等级。那最后呢，为了方便起见，又好清洁，又不会容易刮伤，也不会容易吃色，我们就选了这个西班牙赛利石的这个石头面板。那它真的是超乎我意料的贵。当时我只知道设计师说我们可以选促销色，促销色是1公分99块钱，但是1公分99块钱，你可以想象就是这个整个桌面加上这个侧落全部都是赛利石。结果整个计算下来，这一张桌子大概就要8万多块了。这个是有一点超乎想象，但实际上做起来的成品还是非常的满意。到目前为止呢，你看这边摆放了我的搅拌器，然后还有我的小米锅。那有时候在这边用水波炉拿出来的烤盘，热烤盘直接放在这个台面上。到目前为止1个月了，都还是没有产生任何的刮痕，觉得就是非常的，也不能说物超所值啊，但就是有达到我原本的预期，觉得很棒。所以这东西1公分要99块。对啊，而且这已经是促销色。但是我当时是跟设计师说，我只要这个功能，所以就尽量让我选便宜的选项。那促销色我记得每一个时期都会换颜色啦，那我们就选了一个浅色系的。那没想到最后就跟那个建商给的那个台面颜色看起来其实蛮一致的，觉得也算是一个幸运 lucky。那我们这个上面就做了吊柜。然后这边也做了手扫的 LED 灯，这个吊柜呢是用那个玻璃的黑镜，这不是黑镜，这是黑玻。对。那主要是怕摆放的东西太杂乱了，第一眼还是会有点凌乱。那这就是我的一个中岛柜啦。那中岛还有一个小小的东西可以想跟大家分享，就是这个Voca的顺热净水器。那它有温水跟冷水，还有温水、常温水还有热水的功能。那大家讲到顺热，就是因为它不需要集热孔，所以它下面就是一个薄薄的主机而已。所以这个我每天早上起来都会使用到。它的这个温水是设定，我记得是60到65度，就正好是早上起来喝一杯温水的温度，觉得很棒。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也可以跟大家开箱介绍一下这个使用心得。对，不过我觉得那个Voca是很适合如果大家在重新装潢家里的时候，是可以把它考虑进去的。但是因为它需要做220的电，所以要一开始就考虑好。对，因为我这下面一开始就请设计师拉好了一个220的电。当时的想法是，不管我有没有要装Voca，有可能之后会想要买到欧系的电器。欧系的电器也至少一定要，就是要先预留220的电内吧，免得之后还要请人家重新拉就很麻烦。那还有个小地方要提醒大家，就是这个敲敲门冰箱，可以看到它可以直接出水嘛，还有出冰块，所以它也是需要有净水器直接拉水进来的哦。虽然它里面已经有一个算是滤芯在这里面嘛，只是那个滤芯，基本上应该不能直接生饮啊。它就是 LG 的人也建议我们还是要装，就是另外再安装净水器。那我们这边因为要接水给它，所以我们也做了接了一个水管，这是一开始设计的时候就安排好的。所以大家看到的这面墙其实也是一个假墙，它是一个木墙，因为里面也是接了一条水管，然后就直接接到了我们这个建商的流理台下面。那我们这个下面还要暗藏了一台从旧家搬过来的安利净水器。那这个安利净水器目前就是完全只供水给这台冰箱。那我们平常喝水就是这边喝常温到热水，然后要喝冰水的时候呢，就来敲敲门这边啦。OK， 所以这边就是我们的新家整个公领域的开箱。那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，觉得我今天讲的有遗漏，或是你看到哪个画面有什么地方有兴趣想要知道的话呢，就欢迎大家留言给我们。对，我们会尽办法回答大家各种的问题，各式各样的问题都会回答大家。那接下来就敬请期待我们后续会继续开箱我们家的私领域，包括我们的房间还有更衣室的设计啦。对，那大家拜拜，下次见。大家拜拜。